Hello， 我是阿斌。那今天要跟大家介绍一个如何转账不用手续费。好，那为什么今天要特别要做这个分享呢？因为我发现就是很多朋友他其实还是比较仰赖像线上的转账，或者是你知道就比较传统，就是去 ATM。那其实对我来讲，就是这些都很方便的，因为我之前也都常喜欢用那种就是线上 ATM 转账。你可能买个东西，你可能要多付一个15块的手续费，你今天可能要转账给你朋友，一样又是15块的手续费。台湾 Pay 就是官方的一个 App， 然后它有跟很多银行合作，像这些银行，就像我刚刚讲的，就是消费行为的改变，所以啊，他们就会想要鼓励我们是用行动支付，所以当然就是他在宣传期当中啊，是有那一种免手续费的优惠，不管你使用几次。好，在教大家使用 App 之前啊，就是要请大家去下载台湾 Pay App， 或者是像有这几家银行的 App， 还有一个也非常重要，就是请下载兆丰银行 App。好，那如果你下载这些 App 之后啊，我们就赶快进入怎么去使用这些 App， 如何转账。当你下载完 App 之后啊，你会看到像我的荧幕上有台湾行动支付、兆丰行动 ATM 跟第一行动。那为什么会下载这些呢？先跟大家说一下，像台湾行动就是台湾 Pay， 第一行动就是我使用第一银行。那兆丰行动呢，我接着跟大家解释为什么使用它。如果你今天要转账到一个账户的话，不是第一银行，首先你就按兆丰行动进去之后，会有看到个人化服务，然后你就会看到建立 QR code， 按下去之后，第一个分享账号跟收款。那记得，因为你要转账过去，所以就是要建立收款。好，那跟大家解释一下为什么要使用兆丰银行这个 app， 因为就只有它可以去建立每一家不同银行的行动条码跟 QR code， 所以这个行动条码我要建立是玉山的账号，所以我就用它来建立一个 QR code， 来当作是我要付款的 QR code， 金额不用输入哦。建构完之后再用储存。建立好之后，我就回到我的第一行动。好，那登录之后啊，你看一下它的主画面，就有一个台湾 Pay 第一银行行动支付。进去之后，按 QR code。好，那当它秀出就是所有资讯的时候，你可以再对一下，没错之后，然后就是转账金额，你就可以输入你要的，譬如说就是1000块，完成。然后立即的按转账，最后它还会秀出这个页面，让你再重复看一次你的资讯有没有对。好，那如果是对的话，就按确定，这笔就转出去了。那当我们看到转账成功，然后mail 也会通知你。那接下来就是你有没有看到手续费是0元？像我是用第一银行，你假如刚刚好就是没有他们行动银行，哎不对，网路银行。你又觉得说哦申请麻烦，你就可以进入它的台湾行动支付 app。那这个的话，就是你开始使用的话，就是你一定要绑定一个卡片。那就是怎么去绑定这些银行卡片呢？卡片管理。那其实我已经也绑定了我的第一银行的卡片。像刚刚来说好了，就是如果你只要建立好一个行动条码，你想要支付的话，其实也是一样，就是用扫码付款。好，那就是输入我刚刚建构的 QR code， 然后这边就是像交易金额啦，我这次输入100，然后留言给对方就是，比如说测试。那付款账号就是我是用第一银行，那一样就是它会秀出所有的资讯，再让你对一次。那确认的话，按确定。好的，大家有没有看到，像用这个台湾 Pay 去支付的话，你看它的手续费也是0元。好，你有没有发现其实非常的简单，非常的好用，而且就不用手续费，所以这个方式啊就交给你们，希望你们可以用得非常开心。好，那最后希望大家会喜欢这个影片，帮我按赞，然后订阅这个频道，那我们下次见咯。